早早嫁人结了婚生孩子了。老娘现在可是上流社会的人了。长相那玩意儿早就不在乎了。三十年河东，三十年河西，我现在是追帅的了。我是孟特，人家现在叫孟特娇。教书多几年，人都憔悴万分。第一名，第一名，干啥都要当第一名。继承家业后败光了，现在给大家送外卖为生。我们已经不吃零食和可乐了，来，喝起。再多的钱也换不来健康。来财走了。我谢谢你呀。从没吃过这么丰盛的饭，装修一下。干净了。好冷啊。造孽呀。鼠灾，草都长出来了。欣欣向荣。前些年，我身体也还健康。前几年，来财还健康。我又活了。杰瑞也是家庭一员，从没吃过这么丰盛的饭。这个地板不怕摔倒，装修一下，再也不漏风了。欣欣向荣，干净了。是来做心电图的吧？把上衣掀起来吧。你是不是看上我男友了？一上来就让我男友掀衣服。你闭上眼睛，你教我，我自己做。哼，基于我男友的话一声。大夫，我的心好不舒服，我感觉我有点烧。穿点衣服就心不痛，烧不起来了。医生，我的心率好像不正常。什么不行？有点心率过速，听点舒缓的音乐就好了。我感觉好多了。医生，我晚上睡不着，贼拉精神咧。三二一，睡。医生，我的手好痛痛。痛痛飞走了。医生，我肚子好痛，刚刚流了好多血。医生，一定要保住我的孩子。万幸万幸，孩子没事，你夫人只是来亲戚了。医生，请问我老婆怎么样了？你老婆宫外孕了，需要。我命令你马上给我转到宫内。你脑子进水了吧？麻烦左转去一下脑科。爷爷奶奶，我又饿又冷。爷爷奶奶，我好饿。爷爷奶奶，我好冷。爷爷奶奶，我想变漂亮点。爷爷奶奶，我想进城。爷爷奶奶，我走了。爷爷奶奶，我回来了，这是我老公，这些钱是我们孝敬你们的。给奶奶换张床，以后不要再盖报纸了。爷爷以后就舒舒服服的。
你就去好好读书，以后就当我们的孩子吧。以后只吃大鱼大肉。不要烧火这么危险的取暖方式了。我们家老鼠都给它沾沾光。爸爸，这是做的没错，是妈妈自己的格局小了。爸爸说他做的没错，他绝不认错。你娘在家里做饭，也不知道做我的饭，害我饭都没吃。爸爸说他饿了，让你给他做大餐。我要不是我的私房钱没拿，我现在就立刻走了。爸爸说他还有自己的家底，不怕跟你离婚。爸爸，这是做的没错，是妈妈自己的格局小了。爸爸说是他错了，希望你能理解他。你娘在家里做饭，也不知道做我的饭，害我饭都没吃。爸爸说他馋你做的饭了，想你露一手给他。我要不是我的私房钱没拿，我现在就立刻走了。爸爸说了，他惦记着你，他永远都不会走的。你让你妈自己好好想想，好好反思反思。爸爸说了，今晚吃什么，让你自己寻思寻思。我一天天出去上班累得要死，就知道跟我闹闹闹。我爸说他每天上班这么累，就是为了你。你妈做的饭，我以后再也不吃了，宁愿出去吃。爸爸说今晚带你去吃大餐，让你提前化妆。还吃大餐，他想的挺美，脑子有包。爸爸说想好了，请你吃烤羊腿，再买个包。头发遮脸显瘦。我最烦这些围着我男友的莺莺燕燕了。要不是听说有帅哥，我平时都不锻炼的。戴皮筋就证明他已经有对象了。玩个椭圆机而已，穿裙子不更好看吗？我这样的身材总是很难挑到合适的衣服。我觉得那样姿势更好看。哎，一时间没做好表情管理。原来镜头在这边啊。这个美女之前好像没见过。小哥哥，我刚刚有些没站稳呢，你女朋友不会介意吧？平时低头太多。
爸妈，我饿，给我买吃的。老妈不要，钱都留给女儿。爸爸不要钱，喝西北风就行。妈，我要买新衣服。妈，我要买护肤品。爸，给我钱，我要去变瘦。爸，我要买个包。妈，我想换个发型。妈，我看上一双鞋。爸，我要出去旅游。爸妈，我要结婚，给我准备嫁妆。老妈不要，钱都留给女儿。谢谢爸妈成全。爸妈，这些年来辛苦了，我来报答你们。妈再也不会冷了。爸再也不会饿肚子。给父母烧一桌好菜。家里装修一下。给爸妈换一张好床，对腰骨好。窗户补好不漏风。换成安全门。你妈做的饭太咸了，你叫她下次做菜少放点盐。妈，她说你做的饭太咸了，你下次做菜少放点盐。我明天早上想睡懒觉，不想早起来了，你叫妈别吵我。妈，媳妇说她明天要睡懒觉，你别过来吵她哈。我还在化妆，你叫咱妈等一下。妈，你就多等一下吧，她还在化妆呢。你妈做的饭太咸了，你叫她下次做菜少放点盐。妈，咱年纪大了，少吃点盐，吃清淡点对身体好。我明天早上想睡懒觉，不想早起来了，你叫妈别吵我。妈，我今天上班很累，明早你们吃饭就行，不用叫醒我。我还在化妆，你叫咱妈等一下。妈，你跟妈先等一下我呗，我肚子不舒服，还在厕所呢。你来接我的路上堵车了，导致让咱妈久等了，但我能咋办？我去接她的路上堵车了，这才让妈你久等了。妈说今天出去吃饭，我不想去，你跟她说吧。哎呦妈呀，我才刚吃饱饭，太不巧了，你们吃吧，我们不出去吃了。我不想在家住了，今天跟你爸妈一起住的不舒服。妈，我今天同学聚会，带着媳妇去了。
你妈妈太抠门了，天天都吃的豆角白菜，我都腻了。妈，我公司发的餐券不吃可就过期了，咱们出去吃了它呗。我不想去你妈那里了。妈，我媳妇她说这两天忙，给你们带了礼物，过几天忙完再来看你们。我把厕所拉堵了。妈，我肠胃不舒服，拉粗了，给拉堵了。